加拿大乐坛天后 Celine Dion 的丈夫 René Angelil 上个礼拜不定癌魔与世长辞，终年73岁。昨日在满地海圣母大教堂举办，同时亦是两人当年举行婚礼的地方，数以千计的乐迷和市民冒着严寒排队入内瞻仰遗容。期间 Celine 忍不住伤心低头拭泪，她原本的计划只是逗留很短时间，但可能瞻仰遗容的人士越来越多，十年为了安抚群众，直至数小时之后才离开。全新明星网多伦多微信号经已推出，快点订阅 subscribe 啦！